欢迎各位再次收看《胡夫汽车的变形金刚》分享时间，这是我们1367集的算第二部分吧。为什么要录这个第二部分呢？有两个原因。第一，我哔哩哔哩上面的朋友可能还没看到 P1 的上传，那我在做人变车的时候呢，这两片部件都忘了翻出来，所以多了一个缺口啊。有朋友给我一个提醒，我觉得这个部分比较重要啊，需要把它做一个补强。再来的话呢，是 B 站呢似乎呢出了一点问题啊，目前我的影片呢都是没有办法正常上传的，好像有可能，好像很多人都这样子。那如果用手机上传的话呢，不能够超过18分钟的影片。那么这一部的话呢，它是超过了22分钟，所以呢，我想呢，我来录一段啊，就是把车子变成人，那18分钟之内的影片，我试着用手机来做一个上传试看看。那它的一个车形态的话呢，可以看到后面大枪可以摆在这个位置上面，那么呢，这个枪放上去之后啊，感觉这个所谓的一个 Hello Kitty 的这个耳朵啊，这两片红色啊，就相对没有那么样的明显了啊。但是呢，实际上呢，我是感觉了啊，如果你真的是实际上去把玩的时候呢，也还是蛮明显的啊。但是就是还蛮容易去 ，OK， 它的一个尾部啊，就是各种的平这个脚底板啊什么，是缺点还是比较多了啊。但我还是觉得主要还是它毕竟是一个玩具像啊，把玩起来的手感还是比较轻松比较愉快，可以耐得住变形啊，我觉得是很重要的一点。那其他的话呢，你如果对于造型不满意呢，OK， 我觉得你可以考虑一下啊，就是等啊，或者是这个用比较低的价格再来买啊，或者是你可以考虑一下其他啊，会不会有所谓的这个第三方啊什么的去推出啊。不过啊，我还是会比较建议啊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大伙还是以这个官方的玩具呢作为优先收藏啊，长久来看是比较有利的。那我们来看到这个变形的环节啊，我的习惯吧，还是从这个车子的一个车头开始变形好了，把这个地方给解开。这里的话稍微按一下，把这个部件呢给往上翻起来。翻起来之后的话呢，主要也是方便我做旁边这些部件的一个翻折，都把它给翻起来啊，这样翻起来，然后从这往外抠啊，手指比较不会痛。以及这个地方的话呢，前面往前面掰开一点点啊，这样子脱开，主要是这个卡扣啊，要把它给松开来，这个地方都给松开。好的，这个地方如果都打开的差不多的话呢，手臂呢应该也就差不多可以翻出来了啊。这个地方一样，这个地方打开之后，然后往侧边啊，不对，讲错了，这个地方要先打开，它有一个结合卡扣在下面打开，然后呢这个部件打开，它两侧的话呢锁定就会被解锁了。来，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手臂啊从这里给往外翻出来了啊，这个地方整只胳膊往外翻出来。那翻出来之后的话，就先撤到一旁去就可以了啊，先不用特别去管它。这里也是一样的，手臂的话呢，它这个手臂的一个收纳方式呢，跟这个标准的一个 G1 的 OP 的变形是差不多，只是手臂是反折的。那我们这个部件的话呢，就把它往上折上去，然后呢帮这个拳头在小臂内侧，我们就把它给抠出来。好，抠出来，这个门板就盖下去就行了。那另外一只手臂也是一样的啊，我们先把这个手拳头从内部抠出来，盖上这个部件，顺势的盖上，这样就行了。然后手臂的话，你可以做一个简单的一个反转，到这边，二头肌这个地方是要做一个反转的。好，到这里，这个形状的话看起来比较明显一点点。再来呢，上面这个部件的话很简单，你就顺着角度折下去就可以了，顺着角度折就可以了，哪能折你就往哪折啊。这边扣下来，然后呢后面这一块啊，刚刚已经按下去了。这边头部的话呢非常简单，跷跷板式的一个翻折上来之后啊，把这一块部件，这里一块小部件折下去才能够顺势的放进来。然后这一块凸啊比较重要，它待会要跟一个部件结合，待会我们再来做一个调整。好，这个 OK， 也是人车级别的一个玩具。再来的话，我们把这一个这里有一个卡扣要松开，轮胎这里，轮胎它扣进前面这个地方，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结合卡扣，把它给松开。好的，整个松开之后，这一个车子的话呢，就可以开始做一个这里这一块部件翻折开来。好，我们做一个上半身的一个反转，只有到胸前了，应该说胸前的一个反转，这里手臂转那个角度。反折过来，好，到这边，这个的话呢，到时候反折过来会变成它的一个腹肌，这是它的一个背后。那我们的话呢，就先，好吧，我们先整理这两个轮子啊，应该是先整理这两个轮子。整理轮子之前的话，
机位调高一点好了啊。来，我们把这个地方，这车底啊，把它给解开，然后的话把这个车子的这个上半身折过来，然后这个地方还有一个结合卡扣，把它给扣上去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会变成是一个站立式的一个变形了。那站立式的变形的时候呢，我觉得前胸跟背后我们都先把它给做一个简单的分开。我们把这个部分的话呢给扣到前面啊、这个轮胎的部分怎么个放法呢？是这个样子的啊，你可以看到啊，这个我们在变成车的时候是靠这个凸去做主要结合点，变成人的时候是把这个短的凸呢是要朝人的前方。那一样透过这个双动关节还有这个地方的转轴呢，把这个人的这个转成这个方向，记得是把这个凸转到朝前方来。那这里的话也是一样的，你可以先你看透过这个地方做一个旋转，这里转到前方来，然后呢在这里有个双动关节嘛，然后有两个可以旋转的位置，以及这里有一个关节向上推，把它这个轮胎推到内侧来，它是一个两侧有一个 V 型的一个感觉，然后呢把这个肚子放进来，你就可以看到肚子里头这里有这个 斜方向的这两个凹，就是要跟这两个凸，因为它已经是一个斜方向 V 型的一个感觉，这样按下去我们的话呢就做一个简单的一个对齐， OK， 把它给扣上了啊，这里是一样的，把它给扣上。那背包也是一样的，直接的翻折过来，然后把它给扣上去。它主要的结合卡扣就是我刚刚说的头后面这个地方，它头是一个跷跷板，所以它的这个高度是可以做一点点微调的，我们就把这个地方给扣下去，然后记得这里有块部件翻折出来，然后把它塞到这个空间里头。好，到这里把它给对准了之后把它给扣上去。如果有一点点高低差啊，一样就是利用头部的这个跷跷板的一个位置去把它完成一个变形。那么呢我们可以看一下啊，基本上呢上半身已经算是变形完成了啊，脚的部分的话呢非常的简单，这个时候呢我们再次把镜头放低好了。脚的部分非常简单啊，先把这个两腿做一个简单的打开，打开之后的话呢我们把这一个部件推过去，再往后推回来，脚的话呢它有一个往内推进来的一个感觉，我们这时候把它往外面移出去，然后的话往下面不对，先把这个轮胎打开，好，这里有个空间了。然后我们接下来做的呢把这个地方打开，我们要腾出小腿内部，这里一样把它给打开，打开之后呢我们把上面这个油桶这个部分还有一个结合卡扣啊，这里先打开，整个的收进小腿内部，这个油桶的油箱一样放回去。然后呢轮子的话呢这个部件本来是扣这样子的，把它打开推上来，然后这块部件往后面压下来就可以了。最后的话是把这个前面这个筋部这个位置转下来之后，这里有一个180度转折过来，然后这里面有个凸跟凹的一个结合，好，把它给扣上去。这个时候的话呢这个脚的话呢这一侧就算是完成了啊。当然呢这个里头的这个凸跟凹啊你要自己去对一下，因为是看不到的，你是盲变的一个状态。另外一侧的变形也是一样的啊，非常简单的啊，把这个轮子的话呢推出去往侧边打开，然后呢脚啊不对，先把这个地方往这里推，再往这里推，脚往外挪一点点，挪出去，好，放下来，再来把这个侧油箱打开，这个部件直接翻下来，然后后面这个部件推开，哎，把这个金属部件给推到内侧来，这个部分就可以盖回去了。轮子的话呢推上来，后面这个部件压下来，压下来就可以了，没有结合卡扣，旋转这一个筋部到这里，然后呢就是里头有一个凸跟凹的一个结合在这儿。好，原则上来说啊，这一款从车子变成人的一个变形过程呢，在我们这样一边解说一边来变形的情况下呢，大概也是6分多钟啊就可以把它给顺利的给完成了。详细的人形的一些细节展示解说啊，大家到时候可以去看 P1 的节目啊。严格上来说呢，我对它的这个人形的状态是比较满意的，前面来讲很不赖啊，手臂的话虽然有人说稍微过长，这个地方好像太粗一点，但是我觉得作为一个有力量型的机器人吧，我是可以接受这样子的。背包也很干净啊，这个比例啊说的非常的小，涂装的话呢背部的话呢也算是做的相当之可以啊，整体的涂装不算太差啊。做工来说呢其实并没有崩掉轮胎啊，在这个位置什么的机械的感觉也都还有啊，并没有像 MPM 04啊那种涂装涂了一半啊，或者是这个密合到最后没有办法完成的啊。基本上呢各方面来说啊
特别是人形的，还有这个头雕吧，我真的觉得是做的是非常之不赖的。那么价格的话呢，就各位自己去做一个衡量了啊。车形态呢确实是毛病比较多，但是呢它是一款真的是可以做为把玩使用的一款官方的 MPM 级别产品。尽管我觉得这个 MP 两个字好像已经没有什么意义了，它只是一个优化版的一个 SS38。那今天的话呢，就跟各位进到这边啊，希望这个 B 站的这个上传呢能够尽快的顺利，我就先多录了这一集车变成人的影片啊，看能不能够顺利的把它完成一个上传。谢谢各位这一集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